好，继续说来去宜兰东山乡有一个无啥人知影赏樱花的所在，粉红色的树挖过垂落来，变做一条棒通，没人搁梦幻，请真侪游客特别来这翕相拍卡。原来这是私人的花园，主人真拍手嘛，真阿莎力，开放给游客入来到内底参观。根据了解，原来这款的品种叫做奇瑞樱，是日本才有的。民众若是想要欣赏美丽花海，就要把握好时机。 粉红色樱花开花啊，奇瑞因磅空的气氛实在是真浪漫地区，特别是来到故事内底世界同款，和游客拢摕手机啊一直翕。好美哦！想不到台湾有这个垂樱这么多，很漂亮。然后它的塑形好像跟一般的不太一样，它是垂下来的。 这个景点就伫咧宜兰的东山乡，这是一个私人土地种的奇瑞樱花园，四季拢有无同的景致，加上奇瑞樱的关度无讲真悬，和游客不管是坐咧还是徛咧，拢会当翕到真水的相片。枝垂樱它是日本特有的一个特殊的一个品种，跟一般樱花不一样的是，在它的一个枝叶它是枝细而下垂，是一个四季可以有变化。 那的一个樱花，粉红色的樱花花海，互人看到目睭唔甘腻。民众若是想要欣赏这个迷人的美景，会当趁休假日去宜兰行行咧。记者综合报道。